拿个大的吧。成那个永远都在喂我们东西吃，但是我给我们吃。现在自己端着那个东西去分给大家。我已经把心爱的分给你们去了，我就没得去。看见这个人这个开心，茶水点心大家都感受过大哥的招待。超棒了，好。OK OK， 我觉得大哥特别的平易近人。对了，我们开玩笑，玩在一起其实就挺快乐的。非常的好，对大家特别暖，这就下不来了。我觉得我好像看到一个家人，对，很可爱。谢谢你们，谢谢大哥。